Beijing International Film Festival has come to an end, but those who work in the industry will never stop loving movies. I've prepared a list of questions, and let's find out the answers from the younger generation. 跟不同行业中的性格不同，然后最后做出来的东西也很不同的导演一起，其实是能够拓宽自己的见识和对电影的理解的。多元化是一件很重要的事情，未来我们的电影会影响更加的多元化和更多的视角和探讨。无论是导演还是编剧，他要自己创作出一个剧本才可能更有希望被别人看到吧，然后可以拿着剧本去创投。拍摄阶段实际上就是一个大家群策群力的事情了，但在剧本阶段仍然可以一个人完成，它其实也是最纯粹的时候，也是它的初始阶段。如果电影本身是多元的，那其实它的观看方式也应该是更多元的。我以魏书君为例吧，因为我们关系比较熟悉，我感到他身上没有包袱，就实际上他不会去考虑很多我们的前辈创作者是如何处理这个题材的。比如说小镇故事，那其实小镇故事被无数第五代第六代导演都书写过，但我发现就是作为青年创作者身上其实是没有这个包袱的，就是我们看到什么理解到什么，我们在当下的体会是什么，我们就去做了。我们并好像并不是那么渴望跟前辈的老师们形成某种对照或者某种关联性，就我觉得创作上青年作者可能是更自由的。在这个中国当下环境，市场还是很活跃的，然后路径也很丰富很多元。我可能就是先通过的是电影节的创投单元，带着自己写好的剧本去参加一个剧本比赛，然后借此说能有一个当导演的机会。还有一些青年人就是说大家是去读导演系啊，也有是在剧组里面从摄影指导啊，或者是一开始做剪辑指导。我觉得之前的前辈可能其实他们关注的问题都还蛮宏大的，现在的年轻人我觉得大家就更注重自己的生命体验，就在当下的这个生活当中，生命体验当中跟周围的人能产生怎样的连接。比如说像我的第一部作品《银河写手》，我其实写的是我作为一个编剧的个体，然后在追梦的过程当中我所感受到的周围的这个变化带给我的触动。然后还有一些朋友，比如说他拍的是他的家乡，他的祖母的回忆，那还有一些人关注的是一些女性议题呀什么的，就大家的角度切口很小，但是挖得很深。大家的确是更希望看到了与自己有关的故事，能够产生情感共鸣的故事。当下的国内的观众的接受度都很高，也很期待看到不一样的东西。在我观察，这是变化真的是还挺大的，因为像十几年前大家可能看的电影比较少，他更多的会关注一些大片，他更多的会关注所谓视效啊，然后色彩啊这些。然后我觉得近几年啊，无论是观众对于这个电影来讲，还是对于这个新兴的短视频平台的内容也来讲，其实大家更关注的是一部电影所想表达的内核。你就拿今年春节档的几部影片来讲，二十条、热辣和飞驰，他们里面真正表达的东西是真实作者的经历。飞驰人生，其实我觉得里面张弛经过一起一落这样的经历，未尝不是韩寒的经历啊。那韩寒自己也是经历过作家，然后导演和赛车手多重身份。我觉得这个是他们在一部作品技法背后他们真正想表达的东西，这个东西是真正感染观众的。观众的审美可能是在我理解是做了升级的，不局限于原来表面看到的听到的那些内容。最近几年的确是看到很多很多青年导演的涌现，文牧野导演的《药神》，申奥导演孤注一掷，然后还有崔瑞导演的那个《消失的他》，都是非常非常被大家喜欢，然后市场啊，然后口碑啊，都在认可他们的作品。他们更多的会听到时代的声音，听到观众的声音。我觉得他们是真的有在关心观众去关注什么。现在的导演呢，他更倾向于把自己的所思所想跟观众们的关心的内容结合起来。我其实非常非常喜欢悬疑一类作品的，包括前几年的这个《唐探》系列，包括后来的《误杀》，然后再到现在的《消失的他》。我觉得陈思诚的团队真的把这些内容处理得非常非常好，这也是国内悬疑市场的一个进步啊！我真的看到了，这些电影里，这些悬疑作品里有很多趣味性的表达。